接着财经焦点来看到，鼎新集团传出以台币600亿元买下中嘉有线电视系统，震惊了产业界。而今天鼎新集团的二董魏应娇也亲自证实了这个消息，他还喊出电视、电信与物联网三网合一的目标。今天我在这里郑重地跟各位报告，台湾之星果子熟了，台湾之星开台成功。董事长魏应娇洋溢笑容，正式宣告四局开台，用最高规格声势效果，尽显抢占市场决心，也间接透露并购有线电视业者中嘉的讯息。这两天来，我想周末的时间，很多媒体的报道，我又娶了一个媳妇，我现在也是一颗心两倍的喜悦，满满的祝福，希望我们早日去拜见父母，能够促成这一门亲事。不会言收购中嘉系统，鼎新集团将可能成为继中华电信、富邦后第三家跻身数位汇流平台的媒体大亨，旗下坐拥原微保电信180万手机用户、120万有线电视收视群，以及中嘉的骨干光纤网络。有了四一电信这个平台的整合，有了电信网，有了互联网，有了有线电视网，我们朝三网合一的方向前进。将来如果说有什么样的中嘉跟我们的整合，我相信对消费者，对社会大众是一个非常好的，非常好的事情。魏应娇记者会后，并未面对媒体，其他电信业者中华电信、远传与台湾大哥大对于台湾之星的开台，则是低调不做回应，似乎也坐实台湾数位汇流版图即将大洗牌。新台电视胡宗翰、沈维彤，台湾台北报道。